看得到哎。也没有啊。去年好像没有这个。 那你来得及？应该是来得及。那飞机上面那台看樱花很爽。没有，我说真的，从飞机上面看下来，应该就这样一点点而已。 今年比去年我觉得稍微比较慢。可是弄这个要花很多钱，拿来给我花多少？给他花。都没有动啊！啊？都没有动啊！都没有。最好的地方应该是在桥上吧？你看那里有一辆车停在那里，我看到很好看。等一下，他在那边，他不能上，那边是不能上，不行啊，那个是管制的车啊。对啊，他从几点开始就不能上去了。是苹果吗？哎，玫瑰。 哦，
火力，可火力。你要放那个，这是所谓深吧？你知道为什么他们要把那个海放进去？他说市政府有赞助30个水的话，至少是在海边，是在河上，还可以灭陆地变得高，因为太多了，如果在陆地上有不来，那么水面可以高啊？水面上可以，水面上高了会万一把你掉进水面里啊？我知道啊，但是为什么可以在水面上高？船呢？船呢？水面，然后就是这样发。等一下，真的有车都不想走的，真的有车都不想走，停在那边的。对啊。大家在车上骑，这样才真的。没有。没有吗？现在正值。